给他贴上反社会人格的标签，去漠视他的痛苦。白雅珍，为何你的幸福总是如履薄冰？带入到雅珍视角，每一步走来都不容易。亲生母亲的毒打，亲生父亲的狠毒和自私，继母的虐待，同事的霸凌，前辈的刁难，没有一个大人保护他，教他如何去爱。只有咖啡店老板和外婆是雅珍生命中那个真正的大人，一个即使因为他的计谋为他顶罪，也没有在外人面前揭穿他，而是谅解他。네가참가역당생각이들었어너린시절네삶매이라도제대로된어른이있었더라면네가조금은다른삶을살수있지않을까싶었어그래서마지막일년은널위해기도했다그런생각을하게됐어그때부터널엄마가잘안켜주더라而外婆给了他从未体会过的来自家庭的爱。外婆会在雅珍生病时来到他家照顾他。먹고나서할미랑바람이나쐬러가자在他睡不着时，轻轻拍拍他的肩，安慰他，让他不要在意外界流言蜚语。 하진아어떤경우에도난네편이야그사람들이쓴말들이모두사실이래도 于是那颗冷漠冰冷的心，在不经意间有了温度。雅珍小心翼翼地问外婆，自己对于外婆来说算什么？ 내딸똑같이내새끼야 因为这份久违的偏爱和温暖，他把门锁密码交给外婆，以为终于握住了幸福的钥匙。在这一刻，他是真的决定打开心门了。可连这份温暖的爱都是设计来的。当外婆发现自己的日记本在雅珍家里，知道最开始雅珍接近自己是别有目的，此刻雅珍是真的慌了。她害怕男朋友知道真相，害怕外婆温暖的爱消失。她着急忙慌跑去外婆家，把真心话说给外婆听，得到的是外婆温柔的原谅。 잘못했지 다신 안 그럴 거지 그럼 됐어 그럼 우리 이렇게 하자 이건 우리 둘만이 아는 비밀로 하고 묻자 在感受到无条件的爱快要幸福时，意外总是来得猝不及防。外婆跌下楼梯送去抢救，一直只相信自己的她，第一次在手术室前向神明不停祈祷。但编剧已经写好了结局，在这个世界里，女主只能一直恶。当雅珍罕见对别人交付真心，编剧就像踩死一只蚂蚁一样，踩灭了女主好不容易产生的真感情，再继续惩罚女主作为她说错话的代价。于是最后，外婆的离去成了爱的墓碑，外力推动将她的幸福再一次斩断。原来最痛的从来不是伤害，而是那些差点得爱会幸福的期待，把她重新推回深渊。此时男主却迫切地想她成为毫无痛苦的正常人，男三则希望处于事业上升期的她同自己结婚。这样的爱都很沉重，他们根本不了解白雅珍想要的是什么，只是把自己想要的凌驾于白雅珍的人生之上。雅珍又再一次回到那个只有自己的地狱。所以当她知道就连后妈来自己家跪下认错都是男主喊的之后，情绪彻底崩溃。因为后妈这一瞬间的好竟然也是装的，所有幸福与希望都不是真正属于自己的东西，只能靠自己不正常的手段去争取。 내가 당신이 가장 미웠을 때가 언제였는지 알아? 가끔 당신이 나한테 친절할 때였어. 그 친절함에 속아서 내가 당신을 좋아하게 될까봐, 조금이라도 헛된 희망을 품게 될까봐. 지옥 속에서 희망은 当全世界都要他正常，只有那个逝去的外婆曾看见他伤痕累累的灵魂如何笨拙地学习被爱。